路口间隙拍下亮铁灰色轿车突然往前方的红车屁股倾下去，结果这一撞别人没翻，自己先来个侧转半圈加头转一圈半，接个底朝天，被撞的红色轿车也没刹住，再往前推撞，击落了一台小黄还有一台白色轿车，把前方停等红灯的骑士吓到直吹油门往旁边闪。灰色轿车翻覆后成了这副惨况，车头保险杆整个炸裂，零件也散落一地，被波及的红色轿车引擎盖钣金也因为追撞小黄凹陷变形，安全气囊全爆开，而计程车也伤得不轻，后挡风玻璃整片被撞破。以前听到我先来啊，真严重啊，弄到连续四台车嘛，是的车我现场就拢就变安尼，哎，去只迄个我四脚朝天啊。事件发生在高雄左营军校路上，14号上午10点多，21岁的黄姓驾驶疑似晃神，竟然直接追撞前方的红色小客车，导致27岁的驾驶在擦撞小黄之后推挤到另外一辆小客车，造成头部擦伤，头晕送医。肇事驾驶翻车后也只受到轻伤。哦，驾驶人说他是直行，哦，并无其他的状况，也不知道不明原因就撞击上了。驾驶没有酒驾，也没有身体不舒服，却在直行途中追撞前方车辆，肇事原因还要再厘清。只是这四车连环撞，这维修费用驾驶可有的赔了。TVBS 新闻爱周贤牛璇高雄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